亚第008号班机前往旧金山。让美国之旅是从思念开启的，跟我一起去美国拜访朋友吧。现在飞了4个小时，然后还有6个小时。下飞机了，然后刚刚过海关跟拿行李，还有就是出来都超级顺利。现在坐在旧金山机场的3楼大厅吃早餐吧，因为现在是早上8点左右。然后今天还蛮幸运的，就是在飞机上跟排队的时候都遇到很亲切的人，遇到一个在美国工作的中国妈妈，还有2个台湾男生，就是因为我算长大后第一次来，所以在过关的时候就有点紧张，然后有问题就问他们，那就是有他们在放心很多这样子。现在就是等元宝来回，然后因为刚刚在飞机上脸太干了，就是又有点湿疹，好烦哦。然后我刚刚在飞机上看了3部电影，第一部是《猎杀星期一》，超可怕，怎么会有这种可怕的电影？我不喜欢，然后我就一直这样折着，这样我来就把它看完。然后第2部是那个恋爱零距离，男主角超帅的，为什么最后妈妈没有跟男主角在一起？不干了，我开除黑心公司了，就是日本的电影，是福士昌太演的，就还蛮好看的，这3部都不错。然后这是《猎杀星期一》都有2个节奏，哎，就这样。我现在就是想说，乖乖的在这边坐着，好好吃完早餐，然后就等一下利用空档时间剪一下片。对，因为我大概还要等元宝等2个小时左右。机场长这样。我们刚 check in， 现在是中午的11点40左右，然后我跟元宝刚刚一起搭那个计程车来，大概60块左右。那现在我们已经 check in 在我们房间里面啦。我们现在住的是渔人码头附近的 Holiday， 然后我觉得这房间比我想象中的大跟干净，蛮多的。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这样不行，这样好像太暗。走到这边，就是你看它有2张双人床，然后有4个枕头，我觉得超好的，因为我是枕头控。对，每一张床有4种。然后有一个小沙发，看出去是那个游泳池，就还蛮舒适的。因为我本来想象中，在这样子观光景点的饭店应该是很拥挤、很脏、很旧。这里面该有的备品都有，牙刷没有嘛？牙刷自备。牙刷好像没有，但是我觉得牙刷可以跟他要。都有自己带牙刷。我们就大概整理一下东西，等下就要出发去吃 In and Out。对 In and Out 吗？我还没吃过此生。对，然后我这次就是要评比，说我是 In and Out 派还是雪雪派。对，没错。还是 Five Guys 派。可以，我们家那附近也有。好，反正我这次就是一个汉堡大评比。那我就先整理一下我的钱包，等等见。嗨，我们现在在In and Out等今天的主食。等汉堡来的收好，现在有点混乱。会玩的呢，炒菜不是炸的，是躺的，这不先让自己吃肉吗？我帮你，哇，好多薯条，这是基本盘吗？好像是基本款，这是美国薯条分量的基本盘。好，基本。哦，开始了。踩什么面子？那个，踩。他已经吃饱，然后找完元宝的亲戚了。元宝在打招呼。啊，神经病啊！
准备搭公车28路去Disney Family Museum。为什么我戴上墨镜就变得这么凶冷酷的感觉？因为这就是墨镜的作用啊。真的吗？那我现在就在讲话。大家有没有觉得他今天很像那个7个小矮人，爱睡觉？爱睡觉？你是爱生气还是爱睡觉？我应该是爱睡气，爱睡气。爱生气比较像，爱生气。现在台湾已经6、7点了，我但是熬夜没有睡的状况你很棒，你要就是熬过，今天晚上再睡。好，我今天晚上可以早点睡。希望我们今天都可以买到想买的东西。这边光线很好，然后目前天气也还蛮好的。结果我们刚刚的车没有在我们预想的地方下，然后我不知道是我们晚下了还是怎么样。总之我们现在要用走路的回去。哦，我们就是在那个金门大桥下车，然后现在就是要，这边是人可以走的吗？可以。现在要先进去122馆看这次的特别展览，等一下再进去104馆到原本的迪士尼家族博物馆。家族华特迪士尼主管。对，现在先进去这直到1月，我们还蛮幸运的。对，直到1月吧。这真的蛮像的。其实他们全部都是秃头。嗨，我们刚看完那个迪士尼的展，然后它的外面长这样子，元宝在后面。我现在就是超级恍神，超级想睡觉，因为时差太严重了。就是现在是台湾的早上大概9点，可是我等于是24小时没有好好睡觉，非常累，就很强，非常不用喝酒，不用做任何事，就强到一个不行。这里面人还蛮多的，对吧？今天是充满活力的第2天。哪有非常元気ですか？元気ですか？就是我们现在是要去那个 Walgreens 的路上，就是我们要去买公车票。Walgreens 在离我们住宿大概3分钟的路程就到了，我就没有在1分钟，最多2分。天气还不错，就是有太阳。我现在是穿 Mobile 的衣服，里面搭发热衣就刚好，然后脸会觉得有一点冰冰的吧。这毛衣超舒服的。对啊，你知道我情不自禁的想要一直摸它的身。你知道那天上去台南，然后就摸到这毛衣，然后就说脱掉，很过分耶！如果你在看的话，不可以脱掉。说为什么？这太好穿了，我要穿，超好笑的，超傻眼。外套脱掉。那卡叫什么？Clipper Card。早安，我们刚刚买完那个卡了，然后我们储值了15块进去。接下来我们要去 Mama's 这个，而且我刚刚超白痴的，我刚刚放在口袋里面，然后一拿手机立刻掉到地上，非常傻眼。而且那个很轻，就不会被发现。对，就是他，因为元宝他走在我后面，他才看到。对，而且你要跟大家说，你昨天弄丢了一个什么？我昨天把毛毛丢在计程车上 Uber 上面，因为我就是在睡觉，然后下车的时候就迷迷蒙蒙，然后开始走，我没有发现我的毛毛掉了。但是呢，我们就看了那个 Uber 的 Lost and Found， 就发现说，假如有掉东西的话呢，你要付15块的钱，对，他才会送到。但是我那顶毛毛
就只要10块啊，就是390而已，然后还要花我450。390是 severe 的，对不对？对啊。那你再买一顶好了，回台湾。对啊，就回台湾再买一顶，或是等一下在就这边有看到也可以买。我觉得可以。然后因为怕我会忘记我的妆容是什么，我现在想要先讲一下。好，就是我的底妆是兰蔻的庆典粉蜜，唇膏是兰蔻的，也是唇膏，是那个什么圣诞节包装的264，就是一个很裸色的感觉。然后有点玫瑰裸。然后还蛮自然的。然后眼睛的话是 Puzzle， 睫毛膏是 Kiss Me， 眼线也是 Kiss Me， 都是咖啡色的。可以过了吗？可以。我刚就这样怕你会那个。好。然后耳环是 Bucha 的一个卖家夹式的，超级可爱的小毛毛。是小毛毛可以，哎，小心。可以。好，大家就是先记录一下，免得我忘记了。拜了，腮红是 Addiction 的 Rose Bar 14号。嗨，我们现在进来妈妈城，然后我这应该算没有排队吧。Thank you so much。Can I have some more？ 我们现在进来妈妈城了，稍微点餐一下，他就带我们入座。然后我们现在是坐那种沙发角落的那种，怎么样？应该是可以挤到6个人左右的位置。元包。哎，我在现实。好，然后我点的是什么？我点的是炒蛋配它不是炒吧 ，scramble egg 炒蛋。不是，是你的那个腔调。炒蛋，就是好像还有好像有菠菜什么，反正是一些我喜欢的菜。然后等下再看给你们看。他呢点了。我点了最有名的crab cake。对，谢谢他愿意点最有名的，我才可以吃到。没有，然后我大概犹豫了285。他就是我们在边排队，他就说怎么办？我要吃crab cake， 还是要吃 baked shrimp， 然后就一直来回大概10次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，你在结账之前都不要跟我讲话。他人很差。然后这是我点的那个 Mama's 的 smoothie， 我现在来喝喝看。它也是一些我喜欢的老料，有香蕉，完全除了香蕉，我完全形容不出来还有什么。感觉有蓝莓、葡萄，葡萄。可是那个它是冰沙型的，然后它有那个深水味，你喝看看，我觉得有。真的假的？还是你已经习惯了？这边光很好。我喝不出来鲜水味，惨了！在美国真的太常喝太瓜了，有那个深水味，不然还不错。但是我点的来了，就看起来很好吃，有一个蛋这样子。哎，怎么？哎，太冷了是不是？然后它的是 crab cake， 你的 crab 在哪？这里。你看我摇晃给你看。我没有要看。好，他现在在倒番茄酱，完全没有要下来的意思。对啊，怎么办 So how's everything here? 我的是蛋里面有菠菜、培根，然后 cheese 咸咸的。蟹肉。好，好吃，我喜欢。蟹肉。我们现在就是吃完早午餐，要搭叮叮车去那个金门大桥。哎，不对 ，Golden Gate 金门大桥。Golden 对。反正呢，我们现在要去一个公园，但是呢，刚刚本来想说要坐公车去，然后我果真把刚买好的公车卡弄丢，所以我们又重新再买一张，非常扯。但是很幸运的就是从我们买的那个 Walkway 去那个公园的话是搭这个叮叮车，所以就意外可以搭上叮叮车。叮叮车上不能吃东西，他刚好要求旁边的人要把那个饮料丢掉。我们要出发了。哎，你的唇膏录起来很美，真的假的？美 ，Pico 的广告，好听。
唇膏也是录一下，以免忘记。我的唇膏也是 Kiko， 你的唇膏也是 Kiko。我们到了 Bang Golden Gate Park， 然后我们现在去划船。我们刚刚就是先搭了叮叮车，再转应该是 BART 之类的东西。然后呢，它就从地上咻到路上，然后我们现在就是走进来这样子。现在是中午12点或是1点左右，太阳还蛮有的，可是真的不会热，就是它晒在你背上会觉得烫烫的那样子。但是一定还是要穿外套，因为根本就不像是一个公园，像是国家公园。对，像是那个，对，像是国家公园。你们看那棵树这么壮，那棵就是这边很像国家公园啊，什么公园？你看，而且前面的路是遥遥无期耶，就你看不见你要去哪里。对，而且我觉得它这里比较没有纽约中央公园一个阴森感。就纽约中央公园有一种阴森跟有一种凄凉感，但这里没有。这边生命力很强，对，绿意盎然，生意蓬勃，是吗？生意蓬勃，生意你是说绿意蓬勃还是什么？生意兴隆，兴隆，傻眼，可以不要对，绿意盎然，生意兴隆，没错，就是有那种感觉。超白痴的，我们等一下去划船再跟你们讲。我觉得我最近很喜欢划船，就是觉得这种活动在台湾比较难体验，可是好像台东还是基隆还是哪里啊？其实花莲也有开始可以划船，那叫什么 kayaking？ 丫丫，呱呱呱！我很努力模仿哎。怎么了？我们要绕湖一圈，绕湖的那边。OK， 现在在划船了，我来。然后前面是一堆海鸥，哎，好美哦！这边还有一个装饰的亭子，绝对是国父纪念馆那个中间那一个。然后还有那个高雄、台南什么文化中心的。嗨，我们现在在划船了。不过因为我们现在在阴影下，好像有点暗。我们本来想说要划的嘛，但是呢，就划的刚刚店员有警告我们说，如果没有试过的话，可能会有点累。对，而且我们要在1个小时之内环湖一圈，才不会被罚钱。所以我们就决定用踩船的方式。没错。然后他要用这个，就是很像那叫什么摇杆，很像手排档。对，然后控制方向。然后它的方向是跟你要去的方向反方向，就是你要左转的话，你就要往左边；你要右转的话，就往右边。我觉得很难。那在路上觉得有点热，但是现在在海上、湖上就会觉得还蛮舒服的，有风一直吹，然后太阳一点点这样洒下来，很享受。不过那个中式的凉亭究竟是？中式的凉亭有点想说，有点熟悉。对，有点熟悉。对，而且这附近就旧金山的路上还蛮多中文字的。不是蛮多，是超多，超多中文字，超多。没有，因为我上次去温哥华，我也觉得蛮多的，真的、哦。对，温哥华也是字很多，中文字，而且还是繁体哦。这边，对，就你可以，然后就是稍微转一点点的时候就要转回来，就很像开车。OK。这位姐姐，这个驾照有没有考过？它的反方向不符合人体工学。不客气什么 ？I guess me da， 不对，是我知道。I guess me da， 他们都会说呢。为什么我们不用走路的呢？我们还花了27.5块。27.5块还是未税，所以总共是花了29.9块。不过2个人还好啦，还好啦，1个人。对啊，其实还好。来美国价值观会变。没办法，因为就是消费水准。我发现我们2个就是典型的亚洲人，就是好胜心很强，得失心很重。我们不到30分钟，我们就已经环湖一圈了。因为刚刚路边
就有一对情侣，然后就是在那边用手滑的那个，然后他们就滑得很慢，然后我们就想说，是不怕1个小时滑不完吗？啊，然后还在那边拍照，对，还停下来拍照，然后就殊不知，丫丫是可以不要挡，对，丫丫挡到我们的路。殊不知，其实这个湖还蛮小的，就是正常骑脚踏车的感觉的话，大概是半小时以内就可以滑完了，然后中间可以多停留很多时间拍照啊，或者是你想要暂停一下都可以。对，所以我们刚刚就在那个湖中间那个地方晒了一下太阳，很 chilly， 很 chill 啦，是很 chill。chilly 是某一个人的男朋友就喜欢这样讲，真的、哦。chilly 哥啊，你忘记了？不然你刚一直觉得我讲错。对啊，我想说 chili 是要吃辣椒吗 ？chili 啊 ，chili 哥，你忘了？chili 哥我记起来了，就是我在学 chili 哥讲话。如果chili哥会看你的影片吗？我不知道。哎，你们看我的耳环在这个光下，你看到吗？波光粼粼，超美的。这是夹式耳环，美丁丁。为什么？我们现在在那个 Japanese Tea Garden 里面，就是它是这个 Golden Gate Park 的一个小馆，然后进来要9块钱一个人。但是呢，我们就是为了想要来喝一下绿茶跟吃抹茶相关的产品，就进来了。然后想说可以顺便拍个穿搭，很可以。结果我还是比较就是融入日本，真的，就来美国还硬要来这个，而且还花9块钱。对。我可以吃蛋糕吗？可以，赶快吃。耶！哦，上面好硬哦，是那种哦，好硬啊！哦，怎样？是好吃的哦？很好吃，哎，真的很好吃。我跟你们说，我就是认识元宝太久，就是他有时候在说谎的时候，其实我发现我是看得出来。哎，我刚刚没有说谎，他刚刚没有说谎，它就是那种很浓，然后就给你扎实的 cheese 的抹茶 cheesecake， 扎实的 cheese， highlight 重点，扎实的 cheese， 其实还不错。而且你在中没有我对那个食物比较不太会形容，我以为还不错，就本来以为会偏苦，但还好，配这个茶刚刚好。嗯，啊，享受。元宝就是咖啡控，然后小热唱燕之有推荐这间店给我，所以我想说我一定要带他来。刚刚就是从公园这样走过来，大概走20分钟左右，然后这一路上就是有非常多很有个性，然后有点嬉皮感觉的小店，就是它除了衣服店以外，还有一些有像宗教啊，或是有那种水烟馆的那种卖店，然后一路上流浪汉还蛮多的，就是你一个 block 大概会遇到5个，然后有些有带宠物，有些没有，然后就这一路上我就走得非常小心，这样就有点紧张。所以我觉得我们应该不会在此地停留太久，等下喝完咖啡就会离开，回到联合广场，就是元宝的办公室。然后，因为我不喝咖啡，所以我点了热巧克力，就是希望也不错。然后就这样，现在目前已经走了12000步了，好多哦。然后昨天是走了14000步，在这边就是会一直走，我觉得还不错，蛮喜欢的。
其实听他讲里面有什么，我还是想不出来口感。栗子，怎样是？它就是下面是派皮，然后中间有个李子酸酸的酱，然后上面是一些果仁吧。哦，所以感觉还 OK 哎。很满吗？哦，我的也有。我的是确定是 chocolate 吗？对。被我吸了一个凹，这样。你要从这里吸，这样就不会。看，我觉得小苦，我觉得感觉它是那个器具是跟咖啡的一起混在一起。哦，你懂我意思吗？就是他上一杯刚泡完咖啡，下一杯就直接换我的巧克力，我不知道，我觉得。嗨，我们现在在 Mission Street 要吃沙拉，就是我一个在这边读书的朋友推荐的。然后我们现在在等32号，然后我们这边好像是主要是三明治跟沙拉为主，然后它的三明治是像卷饼型的，等一下它有点，我们可以看一下。不要啊？为什么？开玩笑的。然后还有一些希腊的 yogurt 冰沙之类的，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好不好吃。觉得好像都差不多。那你现在喝最好喝什么？纽约有一家叫，我不知道这里有没有叫 La Colombe， 没有，就是纽约。然后我上次去费城也有，对，它是比较重的，东边专属，很香是不是？它是有点重。